下次就换我了。换你了。哎呀，我还在 before， 你们不要。哎呦，要梳梳头，他真的要梳头，否则会卡到他头发。嗯。我先帮他梳一梳，我有经验。那 sorry。头发没梳通，到时候万一那个会卡住，知道吧？人家天然剪头发好老实，人家就是动个不行。喵喵。喵喵。